工作再困难，也不能依靠这种关系来建立个人威信，要依靠党的方针政策，不然什么工作都会失败。他应该感谢的不是我，是党。昨天跟我发了一顿脾气，今天又找我谈话，说咱们部队没有他的政治工作非垮不可。垮？不信把队伍训练出来给你看看。就得服从命令为天职，指到哪儿走到哪儿。是啊，军人是要服从命令，三大纪律八项主义头一条就是。不过应该让他们懂得为什么要服从，成为自觉的就好了。我们要好好的看看毛主席的论持久战呢，对于我们来说可以解决很大的问题了。我不是夜郎自大呀，不算现在，光过去我扛枪杆的扛了20年，怎么样带兵我还懂得点儿。你要能把部队的军事训练和今天的游击战争结合起来，那就好了。好，我不行，你来，我愿甘拜下风。我一个人也不行，我们需要合作。马大壮，哟，你马上给我找一本论持久战来，越快越好。是。回来，把过去发的书全给我搬来。是。说什么？马大壮说要看论持久战。马大壮要看持久战，好嘛，把我的给他。是。
快信，把消息，把消息。山本连队长这阵子可真火了，城里头住这么多军队，就拿个马本斋没办法，不是炸桥就是破路，一弄不好就戳到城墙底下敲开大门了。嗯，以前呢他没这两项，那我还不知道，就是因为当上了八路军才给他长上两个翅膀。要是咱们想办法把马本斋给整了，